变化，你要观察。如果说你要输出什么，你要先知道你要看到的什么。所以范围的话 ,1.1 到 2.0 之间总共会有10个范围。有没有 ?1 到 10。那差别在哪里呢？你要看到差异。所以第一个范围总共会有10个。所以跑回圈的话，也许我们就是跑那个 for i, in range, 给它1帮我到10。那10后面记得就是加1就11啦齁。1到11帮我跑10次。那10次里面有什么差异呢？它一样的地方是 1, 有没有？不一样的地方是 0.1。所以呢，你就要把一样的地方输入固定的。不一样的地方的话，你用一个变数。那变数的话呢，每一次就多 0.1, 所以用乘的嘛齁。所以那个变数乘上 0.1, 啊输出不就 OK 了。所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方应该可以了解这个逻辑吧齁。所以以后的话你要很清楚看到什么要做什么。那这样很熟如果你这些很熟的话，以后哪怕是去考那个证照的时候啦，你会发现坐下来马上真的是就马上答案就出来了，那答就出 OK 了齁。那当然如果你不熟，说真的以后你处理任何事情都会是问题。那我们来看一下。所以第一个的话齁，也许我们就把，那如果你当然没有底的话，你可以拿之前真正来改好了齁，我们拿这个来改，这是上个礼拜写的。那我另外再开一个新的 module 啦齁，也许我叫一个 for 1到2好了齁，然后呢我这个把它贴上好了。假如说我用原来的来改齁，那第一个会有个初始值要 print, 那初始值部分的话我们不叫 sum 好了，因为叫 sum 是加总，也许叫 s 好了。那这个 s 的话齁，我们要怎么把后面部分稍微改，全部都叫 S。第一个齁，第二个的话就是说呢，我们的范围是 1.1 到 2.0, 总共10个，所以range, for i in range, 可是在后面要熟悉，那 step 就不用了。到1到10的话，那就是10加 1, 所以1到10的叙述方法就是这样子。它会帮你产生1到10的这个数字。啊再来的话呢，我们要输出。输出的话呢齁，我们特别就要那个输出的话就不是累加，因为加等于的话这上面 ,S 等于什么呢？固定的值是1嘛。1加上什么呢？每跑一次就多 0.1, 每跑一次多 0, 所以呢如果你当 I 等于1的时候，那我乘上 0.1 嘛，有没有？所以呢它第一次是 1,1 过来的话呢 ,1 加上1乘上0.1 就是等于是 0.1, 这边 1.1 嘛，所以过来的话就 1.1, 1.1 之后的话呢把它 print 出来，这样子其实程式应该基本上就大功告成，应该看得懂这意思啦齁。OK, 那我们把它 print 之后的话，我们来看一下。print 之后的话呢你会发现出来了。不过呢理论上应该是没问题啦，但是有个问题就是这边好奇怪，怎么多这些东西。有没有 ?1.7 奇怪，怎么后面多了这些小数点呢齁。那如果说啦齁，假如说我们不深究为什么我们要把这个问题解决的话，几个方法。特别重要，前面不是有讲过，就是要不就是你用格式化的手段。格式化就是说把它取到小数点第一位不就好了。第二个就是你可以用什么，用 run 的函数也可以啦。run 的函数在 VB, 在 Excel 里面有 run 的。run 的是取到小数点的第几位，所以方法很多你只要取其中一个就可以了齁。好，那所以呢再来齁，特别注意齁，我们刚刚这个部分大概把重点回顾一齁，预设值假设是一个数字好了，我就初值给它0。第二的话就是跑范围齁，所以特别注意齁，以后你要跑一个范围齁，它的叙述方法大概就是这样的 ,range,OK 齁。所以齁请特别注意啊 ,for 回圈这个后面的这个范围要很熟啦，所以尽量就把它熟记，要不然建议各位齁，如果记不太起来尽量也许找一个笔记本吧齁，也许你把它写一下，以后的话写看久了也许你就慢慢就熟了啊。后面记得一个冒号齁，然后呢输出什么到这个 S 的变数，那把它 print 出来。再来解决第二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要让它小数点齁取到小数点第一位的话，那当然你可以怎么样在这个 S 下手。那还记得齁 ,E format, 有没有证照考试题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的话，还记得所以齁你会发现那个证照考试题的第一类齁，其实最重要就是 format。如果你对这个不熟很抱歉，那你可能就会有状况齁。OK, 所以齁
还记得吧？哈，如果你要把它格式化，一，你可以在这个 S 的前面先打双引号两个双引号哈，然后呢，再来就是说呢，给它格式。所以我的习惯这样了，我要记那个 format 很简单，就是先给一个字串，这个字串指的是那个格式是什么？那里面一定是大括弧，一定有个冒号，所以你干脆就背口诀吧，双引号、大括弧、冒号先打，然后呢，在冒号的后面打什么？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，就点什么 EF，OK 了。所以哦，特别注意哦，以后如果你真的要去考试的话，你就把口诀一定要记一下，不然的话哦，以后哈，哦，考试到现场，也可能脑袋就空空的，然后就完蛋了，那一格式做不出来，抱歉，那一题就没有分了。好，OK，就这样哦。那如果像我的习惯呢，有些东西太复杂，我就先记，一定要记的，剩下来就把它加上就可以哈。然后呢，后面的话就点一下，因为它是一个字串，所以你点之后，你打一个 F，它会有个 format，format 出来了，那你就把 format 里面哈，再包一个什么，再把 S 包进来就可以了。所以这个相关参数拿掉，把 S 给它包在里面，意思就是说，帮我把这个里面的值用前面的格式。哎，帮我怎么样？帮我 format 格式到小数点第一位，OK，应该可以看得懂了哈。那把它执行，哎，小数点不见了，因为为什么？因为只要是小数点的后面的东西就不消啊，不出现了。哎，这个是方法一，好，print。那另外还有一种啊，方法二的话呢，就是如果你今天呢，你不要用什么，不要用 format 的话，好像我前面也还有用过一个叫 percent 的。百分比哦，另外有一种还蛮常见的，如果你不要用那个什么呢，这个 format 哈，另外有一种前面一样加字串，那这个字串一样是加格式，这个格式的话呢，就是一个 percent 百分比点 ef，哦，就跟上面有点不太一样哦，是用百分比来表示啊，中间的话前面一样是格式，中间间隔一个百分比。后面加一个你要输出的那个资料 value，它就会把这个丢到前面格式化之后再输出。那这个是第二种格式化的方法，哦，啊，哪一种好呢？反正记得起来都好，记不起来哪一种都不好哈，哦。而且书里面都有啊，你会发现哦，坊间的书籍哦，它都不一定固定哪一种哦，每一种可能都出，但是结果都是一样。你不要想说哪一种才是对的，哪一种都对啦。好，哦，啊，如果你记的话，我是觉得啦，反正你就记一个其中一种就好，因为底下这个好像感觉会比 format 还来得稍微又再简单一点点，所以我的习惯是这样，如果是比较简单的格式化，我会用 percent，比较复杂的格式化会用 format，大概是这样子。那证照考试题哦，也没有标准答案，你用下面的，其实我试过，它也会给你分数，好，哦，所以上面下面结果是一样的哦。哦，啊，所以你会发现，哦，Python 里面的话会有两种格式化的方法。好，哦，诶，这个我记得好像之前也有跟各位讲过吧，两种哈，哦，啊，还有第三种。好，哦，所以你想说，老师答案就两种吗？没有啦。如果你不喜欢用上面这几种的话，你还可以用什么？用第三种叫做 run 的函数吧。我们不用格式哦，我是真正的把它四舍五入到小数点的第一位。有没有啊？run 的就跟那个以前你在写 VBA 或者是用 Excel 函数差不多，就是先打一个 run 的 R-O-U-N-D 嘛，而且 run 的函数也长一模一样。好，括弧先给它一个 S，逗点取到第几位？第一位，这样就 OK 了嘛。就是说你输出的时候呢，你用 run 的包在里面，啊，上面的方法是格式，下面的方法是四舍五入再输出。OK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基本上如果输出的话，应该也是一模一样，好，哦，啊。至于哪一种方法比较好，所以现在程式真的最难的地方就是哈，没有标准答案，哦，啊，特别注意就是你要自己懂得去取哪一种方法啊。不过，哦，太多种，反正你记不起来。我建议你就是记一个你比较熟悉的啦，以后熟了那种就好了，好，哦，啊。其他的话就仅供参考。如果说你怕记不起来，像我的习惯就是这样，我干脆哈，哦，自己整理一下放云端，所以以后呢，自己就把云端上面呢，假设比如说有这三种答案嘛，那我可以什么？自己第一种，哦，啊，把这个答案放在这边，
然后把它稍微格式一下，这第一种。所以你待会如果记不起来的话，哈，你可以怎么样？可以再到云端上面参考。好，啊，第三种的话就是 round。OK，所以每一种在云端上面呢，我会帮各位放在这上方。好，所以你自己再到上面去参考好了。哦，反正每一种 print。那这个部分做完之后的话，哈，那待会的话，就要来看另外一题哦。如果说哦，这个已经算是有一点点小复杂了。如果接下来后面的话哦，它会更复杂。我希望怎么样，帮我做出再稍微更复杂一点点的，就是99乘法表。那当然也是一样，没有标准答案啦。你可以想想看，那这个99乘法表哦，里面有哦，这个难度就更高了。我希望怎么样，跑个回圈，尽量回圈越简单越好，你不要。写的太复杂，我这边好像有一个写好的吧，哦，这样，OK，好，把它执行一下，这样子就出来了。那你会发现呢，这个99乘法表有哪些特性？好，一，前面这个值的话叫倍乘数，哦，这个前面这个指的是那个，好，比如说你两个回圈，这个是指的是 J 的值。这个指的是 i 的值，啊，两个相乘的结果。中间的话呢，用串接，这个是 x，那后面的话会有个 tab，啊，所以 tab 的话呢，我们有那个脱衣资源里面有那个反斜线 t 嘛，所以你这边可以反斜线 t。那最后这个，假如说你要换行，有没有？假设2的话，那你这边可能就要一个换行，换行是反斜线 n，哦，啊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希望把这个99乘法表串完之后输出。哦，这个就更复杂了，因为这边就不是只能用一个回圈可以搞定的，为什么？因为前面这个会变的数字有一个、两个，这两个哦，所以会有两个回圈哦，输出这个结果。那这一题就又更困难哦，所以请各位先稍微想想看，哦，那把刚刚那一题先试做看看，啊，如果 OK 的话哦，可以再试试看那个99乘法表有没有办法哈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如果假设了哈，我们用刚刚逻辑又衍生出去，好，但是这一题又更困难，就是一个 for 回圈，一个 for 回圈搞不定的话，又要两个 for 回圈，因为会有两个数字会不断在改变，一个数字是前面的叫倍乘数，一个后面的数叫乘数，好，哎呀，啊，这边的话，如果说要反复的改变，所以要怎么样能够让它控制它能够。当输出第一列的时候，啊，第一列就是，前面那个数字不变，后面的数字变，啊，把相乘的结果输出，啊，中间的话呢，可能要再加一个 tab，让它可以有个一个缩排，啊，一个缩排，一个缩排，整整齐齐的放在一起，啊，当然这个部分呢，前面好像我们，其实即便前面有写过，去年，这个上学期跟去年也有写过啦，不过。之前好像同学都是照着打，那最好是你可以哦，自己重新开一个模组，然后呢不要看答案哦，不要尽量能够自己思考一下，先 try 一下没关系，做不出来没有关系，一定要经过思考，因为有思考过，那个东西才会是扎实的。好，给试一下哦，把那个刚刚输出1.1到2.0，哦，这部分先试试看，关键就是回圈。跟那个累加好的变数，第二个是格式化，怎么样刚好是取到小数点的第一位哈？